来治疗之前啊，就是打呼像打雷一样，很大声，然后都影响到那个枕边的人。因为关医师是我的同学，就这方面已经很有名了，所以就来找他治疗。治疗过程当然是，经历1、2个礼拜的痛，可是换来的是很舒服的感觉。然后打呼声还是有一点点，可是跟以前的打雷声已经差很多了。对，就枕边的人也是觉得很高兴。就差别很大，然后呼吸也比较顺畅，然后也一觉到天亮。